大家好，我是小韩妈妈。3伏天要多喝绿豆汤，清凉解暑，但是很多的人都不会煮，煮出的颜色总是发红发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煮绿豆汤翠绿又好喝的正确做法。掌握这几点，煮出的绿豆汤既能快速煮开花，颜色还翠绿，不发红不发黑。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150克的绿豆，放入盆中。我们在买绿豆的时候要选择像这样新鲜的小毛绿豆，这样的小毛绿豆里面没有烂豆和铁豆，煮绿豆汤也能快速的煮烂。往里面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绿豆清洗干净，然后控干水分，放入碗中。再往里面加入刚烧开的纯净水，盖上盖子，浸泡半个小时。半小时后，绿豆已经变得胖乎乎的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水温变凉之后，上面盖上一个保鲜膜，把绿豆放进冰箱里冷冻4个小时以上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保鲜膜，看一下绿豆已经冻成了冰块。接下来准备一个不粘锅，往里面倒入适量的纯净水。煮绿豆汤不能用铁锅煮，要用不粘锅、砂锅或者是陶瓷锅、玻璃锅都可以。绿豆用铁锅来煮，既容易煮得发红，也容易发黑。煮绿豆汤一定要用纯净水，不能用自来水，因为自来水是用氯气进行消毒的，氯气与绿豆中的单宁酸起反应，会导致绿豆汤颜色不好看，口感也不好。水开之后，把冰冻好的绿豆放进来，这样绿豆冷冻预热，能快速的膨胀，更容易煮烂、煮开花、起沙。很多的人煮出的绿豆汤颜色发红发黑，就是这些细节没有注意。不管是煮绿豆还是煮红豆，都可以用这个方法，非常的简单实用。快要煮开的时候，把它的浮沫撇一下，接下来往里面加入1勺白醋，或者是柠檬汁都可以。白醋能使绿豆保持翠绿的颜色，搅拌均匀。再加入适量的黄冰糖，黄冰糖的量可以按照自己喜好来添加。加入黄冰糖比白冰糖的营养价值更高。盖上盖子，继续煮8分钟。煮的过程中，每3分钟开一次盖子，搅拌均匀，防止粘锅。在煮的时候，全程都要盖着盖子，避免与空气接触，绿豆会变红变黑。煮的过程中，有的人喜欢把绿豆皮捞出来不要，这样虽然可以使口感更加顺滑，但是绿豆皮中有一种多酚类的物质，对人体非常有好处。如果去掉绿豆皮的话，绿豆汤的清热效果就会大大降低。所以煮绿豆汤的时候，最好不要去掉绿豆皮，煮至绿豆开花软烂就可以关火了。一锅清热又解暑的绿豆汤就煮好了。这样煮出的绿豆汤颜色翠绿翠绿的，绿豆开花酥烂又起沙，真的是非常好喝。盛入碗中，3伏天来上这么一碗这样的绿豆汤，清凉降火又解暑，老人和孩子都特别的喜欢喝。伏天天气炎热不爱吃饭，可以多给家人喝一些绿豆汤，
清凉解暑又开胃。大家只要掌握以上这几点，保证也能做出翠绿开花又齐杀的绿豆汤。喜欢的朋友就赶紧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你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